大家等遮久啦，阮拢咧等 Sandy 做过啦。我等来啦。啊，做了有好势啦吼。 OK， 哦，即马吼，唔知影是安那哦，行伫路顶哦，大粒汗，细粒大粒汗，细粒汗是安那？嘿，因为补伤好啊。你补遮好哦，这尿尿啊，就有心啊呢。无安尼讲，无安尼讲。细丽哦，彩华姐来台湾就认真哦。细丽哦，彩华姐你嘛细丽，我是惊彩华姐佫有心哦。然后邀请咱一般的选手礼仪，那个邀请艺人哦，个家艺人哦，所以咱第一季所有的这个选手哦，咱拢不爱用啊啦。哈，唔是安尼啦，就是拢，唔是安尼，人拢。哎呦，大家拢来，欢迎回来。我是讲一开始拢无要用到，哦，一定比赛有过关啊。来微调。是因为比赛紧张啊，绝对唔是阮某坐伫遐咧甲我看。好，个义德。迄俩人店外口定定拢写一个顺有无？你唔知影到底是做顺的，还是单纯咧做乌的？啊，个有李天雄诶。直接惊啦，直接惊处理啦。不诋毁。恁知影无？遐有偌济有钱的阿公无？生生。房间乱七八糟，我无去收，安尼啥物甲你结婚啦？新熬花，两个人来啊！我哪徛到臭豆腐迄搭买一包食了，佮徛转去买一包食了，佮徛转去。你就是爱食臭豆腐尔。啊，佮有后壁的当庙。哎呦！哦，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阿弥陀佛，啪嚓！你那你那伪装为安尼，你伪装的时阵有地当你啦。你坐遮坐好，你妈你尿尿就活地当惊着呀，歹势啦，甲你讲一声歹势。啊，个咱的德明啊。德明伫啊，伫遐。哎呦！哦，嗨 ，hello， 倒位来的？伊就甲我介绍讲电动车，哦，做这适合咱改装啊咧。今仔日是安那？为什么要请因转来看？请因转来看因这学弟学弟啊表现了有好无？哦，那就有压力诶。这未来要来甲因竞争啊！第二季每一集有7个选手，7个选手根据主题来发挥甲表演了后，请3个评审市长，若得到3粒可爱，恭喜晋级第几个关区，2粒也是1粒的，就爱去等待区咯。啊，若无半粒的，就是3支车仔的，就倒台退场。每一集要选4个过关晋级的选手，啊，等待区的选手慢慢失志哦，阁有互评审求转来的机会啦。阮嘛有上重要的2个人坐伫遐，要介绍，马上介绍，第一位是咱的评审长孙哥。孙哥，主持人以及参赛者以及电视机头前的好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阿孙啊。人来讲呢，人生一定要有一个理想，但是呢，你袂当甲他用嘴讲，你必须要去实现。啊，若无你这世人，你就死严严，安尼就唔好咯。欢迎后一位评手和平。大家好，我是戏剧贵公主黄和平啦吼。这连翠花啊，就是讲家己的故事，听别人的笑声，所以讲唔若要讲嘛，爱听气氛是安怎，听笑声是安怎，你会愈来愈好，愈来愈进步。感谢，真有道理呢吼。刷来，咱第3位评审足厉害的。哦，你若是讲孙哥是我的师傅，这位就是我的师公啦。嘿啊，孙哥的爸爸有来？唔是爸爸，孙哥的师傅，我的师公啦。师公啊，有人讲哦，别人哦，人生若是兵也钱也过钱啊，伊的人生会使讲归本爱定下。啊，安尼咁好。欢迎碰恰恰碰哥。哎呦，师公来啊，师公哎，欢迎师公啊。大家好吼，其实啊，在接到这个节目的通过啦，我为平湖收水转来，介要紧吼。同时咧，评审是另外一回事啦。今天啊，要紧的是要来爆料啊！光有小等下，若真正要爆料，我嘛有料要爆。哎呦，你要到底爆料哦？爆啊，要爆啊！你咁好？你到底要爆什么料？我爆摸一个人的心事。他们是咁要讲我的？我个像同我讲，括号孙的身份证安尼吼，老母啥物名老爸不详。
阮老爸不详。不详。1950年代啊，迄时阵啊咧参加世界杯女子垒球大赛啊，因老母正是咱台湾队的一员哦。迄时阵啊，亚洲一个名个尔，台湾甲日本伫咧拼哦七局，台湾队咧进攻的时阵2人出局，因妈妈咧拍一个插布边尔咧按打手，对，一路出去，出去好话啊，手一个因母啊走，直冲，无就摔到球牵落刀手，准备要甲因妈妈处杀，因妈妈看见将这抓出来，台湾赢咯，听台湾，就可惜妈妈因为处理了，等下讲有心。阮母也去弄到本垒帮，有心，就选你，所以我生这个本垒帮出来，无错，好，非常好，风吹袂倒。没讲大家来讲，还佫有，这个碰过因老母做囡仔的时阵，因为家境无讲介好，你莫讲啦，厝内我讲一个啦，因为呢厝内呢无家事，当时呢，因呢大家官就讲，你过来遮无啥做代志。来去后壁山去抾茶，烦恼一直行去，行到半路，因老母敢若下落去尔，后壁一个乌影，咻！因母也有心。什么物件？安尼？什么物件啦？乌影有心。台湾的山高位后壁走。赢啦！这碰哥刚才真正讲真呢，这感情无够好，佫袂使黑白讲。真的呢，袂使黑白爆料咧。我想讲当中迄是真实的，这是真实的，哦是真实的，真实的。人哪迄看面就知啊。系啊，啊这句吼，每一个表演者拢有一个主题。无唔对。嘿，啊，咱今仔这集的主题叫做“行行状元人学乐”，嘿，行行出状元。哦，这嘛袂歹哦。这个头衔厉害哦，叫国民金孙哦。国民金孙。万寿洗衫店，嘿。我知影这个。周瑞虎来欢迎。欢迎。大哥，你好，明星你好。大家好，我是瑞虎，我是前洗衫店的第3代。讲到第3代吼，大家可能想讲阮兜介好呀啦，但是我自细汉会晓的只有洗衫、熨衫、介流俩。虽然讲吼，阮阿公阿嬷传我足侪物件，不过遐物件是啥咧？是人客遐来洗，叫囥几啊十年无来摕衫啦。尤其安怎你知无？遐衫吼，唔但我无法度穿，甚至佫无收到钱。问你一个问题，若是你会袂爽无？会无？会。所以啊吼，在座的朋友啊，若是你想到你的衫伫咧洗衫店袂记得摕吼，等一下咱录影结束，还佫有一寡时间，麻烦咧去遐一下衫咧吼。所以人正讲的第3代是啥？财富自由，写字啊无提无差。啊，阮这第3代是啥？是看到人就爱写字啊，拜托孙哥，你紧来提衫啦哦。啊，讲到洗衫哦，其实这个故事会使甲大家分享的。哦。有一摆，一对翁仔某因斗阵提衫来洗，结果咧过一阵仔了后，讲因翁来。我原本啊，佫是讲这是一个足大心的故事，可能因某无赢啦。哦。结果煞唔知这是一个悲伤的开始。啊，什么？因翁就我讲啦，阮离婚啊啦。我刚要遐我的衫。安尼？我规个煲甲因翁啊，毋是，是因前翁。一领你的，一领伊的，一领你的，一领伊的。你敢有看过人开洗衫店，搁会兼开法院，做法官当分财产的？哎呦！我啦，未来若是你有啥问题，欢迎来阮洗衫店找我。但是我讲的是衫的问题，不是爱情哦。感谢大家，我是水虎。哇！有够准的3分钟，1秒都无差啦！水虎来啊，水虎来！到底水虎今仔表现了安那？来，定性，请起定。哦。第一个介紧张的。足恐怖的。啊！足恐怖！我想讲遮好，也是无过关，后壁的人要安那啦？哎呀，你搁开2载？困较遮好啊！哦，我拿后会听，哦，足欢喜的。个人感觉讲吼，伊即马这个年纪，会当呢，甲台语讲到遮尔认真，佮甲厝内底这个故事吼，应我一心呢，解说到非常清楚。佮用这个呢，这个洗衫的过程来形容这个爱情可能有的变化。我感觉呢，这特点呢，大家来该学咯。但是他对你唯一的缺点，唯一讲故事的时阵哦，就亲像即马你甲我看共款，有无？迄个表情无讲真正确。
迄个眼神，嘿，你的眼神爱有迄个甜开，爱有迄个，甲你将你哦想要讲的迄个感觉拢甲释放出来，互别人了解讲我即摆讲啥。比如讲哦，我甲恁讲哦，迄个代志真正是安尼，迄个因妈妈哦，无啥事啦，但是哦。一定有一个情绪的，敢若我买了破雪的车有，电顶的安尼开有，电顶大细蕊，你爱家己瞧，唔通伊自头到尾敢若掉钱囝，安尼扣掉分数。你为伊扣掉分数是掉钱囝，因为头拄阿西讲吼，对，伊写出来甲我讲的一模一样。麻烦你讲两句了，好时间搞好下一位嘿。你讲到20分钟，时间啦。我在写5字啦，戏剧感不足。就是迄个眼神啦，迄个甜开爱出来啦。好，恭喜哦！感谢，我就来遮咯，多谢。哎呦，安尼顺啊，袂歹哦。第一个就过关啊呢，后壁错咧等啦。后一位这个选举为标天宫讲到外太空哦，水当当的 Joyce， 来欢迎 Joyce。哎呦，水干的哦！金光闪闪。大家好，我是足有意思的Joyce，足有意思。人讲女人心海底针，袂使这么简单就互你看透透。大家头一摆来见面吼，所以今日来要一下我的职业是啥物？我细汉的时阵吼，捌到过全台湾的拍风雷冠军，而且佫唔干那一届哦。所以我是一个拍风雷的老师。我是清华大学倒球校队阮的团体赛得过世界冠军，无啦是世界冠军，所以我即马是一个倒球选手，而且即马伫咧捷运可以当看到我的倒球广告哦。你足无用的呢。在我少年的时阵，我捌代表台湾，以台湾小姐的身份参加着这个国际性的选美比赛，国际小姐，而且佮破台湾纪录，摕到全世界20强，较拢无破啥强。所以我即马是一个专业的model，佮有选美代表，我是一个中文、英文、台语的3种语言主持人。来，大家来要看卖吼 ，A B C D 到家己，佮以上拢是顺个要试看卖无？那语言我就较无啥会晓啦。要看卖咧，不要看卖咧。你讲以上都几种？是你的职业哟。安尼顺个真看我会起。对，4种拢是。我就是一个中文、英文、台语的3种语言主持人，YouTuber。真正是哦。狂人啾啾。我若是看到咱的平信好评，甲讲一句感谢阿嘉你的建议安尼我就 thank you goodbye 无阿嘉啊嘛。我是一个中文、英文、台语的3语言主持人，最有意思的Joyce，互你参考看卖咧。时间是差1点啊，就恐怖，后壁拢袂喘气啊。到底咱Joyce会过关未来？评审请起定。哎呦，因哪会看起来面相拢无好。两个圆圈啊，敢若好评甲你拍车啊！啥啦？搞我害！头拄仔这个表演，敢若看起来敢若是一个自我介绍，较无伫咧讲笑话的部分。而且吼，你真大胆的，你甲互动，你甲顺过安尼做互动。其实吼，你互动的时阵，观众的反应你是无法度约到的。所以讲，你每一个拢爱去准备后一遍，希望讲会当搁较侪笑亏伫咧内底，安尼会搁较好啦。安尼嘛足恐怖的，唔知影伊讲有后一届。我就是惊捌后一届，所以我上水的先甲清出来。我惊我直接就要转去啊，所以先甲上大组的拢甲塞出来。我通拄仔讲，伊就熬算迄个拍风雷。拍风雷。伊会当表演吗？好，来有请Joyce表演拍风雷。我慢慢来。破下个锤嘞！哎呦！人世界冠军呢？一群有2个风雷，你甲看卖啊！哇，水甲！用手甲接起来，厉害！哎呦哇！徛风雷，拍徛风雷。无你甲写出去，看伊接袂到。拍拖而且来拍你好评啊！
哇，真正冠军呢吼！哦，感谢。嘿，我感觉哦，你安尼打可惜啦，为什么？你今仔日若卖穿这束会搁较好。伊穿这束遮水，安尼无无？无，我感觉这今仔日穿较活泼的吼，会感觉无共款。没安那穿啊，你无要紧，你给我一个机会，我后一集较穿较活。好啊，嘿，无一定哦。无你机会，毋是阮的，是伊啊。是是。好啊，因为你生这水行出来，大家感觉你应该讲啊，大家好，叫大家今天两个很牛啊，我是做艺术的做艺术。我两个伫边惊哎，反差感，反差。你平常是有咧菜市仔咧卖菜吼？应该是咧做直播啦。啦，嘿。哦，不过迄单店安尼吼才有力。好啦，请到咱的单菜区哦，嘿，来，谢谢各位啊。再呢，欢迎后一位，哎呦，火烧猪头皮，面色山猪妹妹，单派面。台语漫才新天团，音乐专场的热情，台语的未来展光明。啊，我即摆感觉做烧的啦，做烧的吗？嘿嘿，唔是发烧啦，火烧厝迄空气足热的，足热的。嘿呐，你就直接甲我冒出去就好啊。直接甲你冒出去啊？冒出去啦，嘿呐，了解。先去这伊哦，要不要紧无？你规个人做烧的呢？我做你是咧忙火大去啦，较正经的啦。偷笑，大家看到希望哦。山猪妹妹单派面。大家好，我是单派面。唔知影大家敢有去坐过迄种敢出来佚佗一天的游览车？迄面顶啊，拢是阿公甲阿嬷，啊因看起来精神拢真好哦。我讲无两句话，因就拢困去啊。啊，亲像即种若讲话就哈戏，啊讲过就袂记的人客，就是上好的人客。有一摆啊，我咧卖迄笔甲纸嘛，哦，生意真好，20组一摆就卖完啊。我想讲，无就来试看卖，因是真诶记忆真歹。所以呢，5分钟了，我又搁摕出来，搁卖一摆，又搁卖完啊。哦，迄天干那笔甲纸就卖要200组。其实吼，迄天是干那早20组去哩尔啦。我就是卖出去，搁甲收转来，搁卖出去。想袂到因啊，毋若讲过就袂记，连买过嘛袂记哩。是大人啊，上爱顾健康，啊，若甲健康有关系的产品啊，都上好卖啊。尤其是咱腹肚袂通的问题，啊，只管往来加速，有食就有通，啊，会通饱就袂痛风。你若是逐工拢饱，就食1包；3工放一摆，就食2包。啊，1礼拜才放一摆吼，你先去看医生。啥物？规罐拢甲吞落哦，会伤饱啦。啊，这个时阵呢，阿公阿嬷又搁要困去啊，无买哪会使困？紧想别步来引起因的注意。啊，我就想讲，这往来加速吼，毋是排毒，是排业障。啊，若逐工1包，食落子孙有有效无？哇！会出状元无？哇！这个时阵后壁突然间一个阿公抓起架。我是济公师傅，啊，大家笔甲纸就摕出来，准备要写明白啊嘛。啊，济公师傅就撩我，紧紧看伊就讲，哈哈，妹妹像我这种2000年拢无放的，敢有效？我就讲，济公师傅，你袂是2000年拢无放才去做神吧？济公师傅听一个怎起一个怎退价，啊了后。大家吼，阿公阿嬷上欢喜嘛，每一个人拢嘛买一罐。多谢大家，不是多谢大家，是多谢济公师傅来甲我斗卖往来加速。啊，我这文本实在伤长啊，我今日就讲到这，无等下就要卖付啊。多谢大家。哎呦，靠安尼啦，高水安尼，家己欢喜就好啊。哎呀，啊，无要讲煞安尼哦。我愈讲愈袂爽，骹一直喘。哦，一直喘，你已经避过，你哪会喘啦？啊，头前有3个人，我就感觉真紧张啊。哦，有3个人袂紧张啊，有4个才恐怖吧？啊，拄则讲到一半吼，啊，就甲卡
条，唔知过关无？咱来看评审，来甲你试顶一下，来，评审有请。哎呦，塞狂啊啦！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伊无讲了呢？因为伊讲到有迄个丢手，有迄个画面，像头拄仔迄个吼美女吼，迄赵医师咧讲的时阵，讲足紧，我到真少听，我听无清楚，迄就无彩啊。伊有伊的优点，伊就是迄个亲切，会当慢慢啊讲，所以后摆咧脚本莫写伤长。但是迄个讲吼，食往来假数会排业奖，我感觉足好笑的。就好笑。嘿，迄做生意就上大，大家都惊，大家都惊嘛，因为阮某开一间迄个哦医美的，哦。我拢唔敢去个诊所，因为我若坐伫遐吼，所有人去行讲，啊母敢咧，什么人敢来？迄无效，迄无效啊！哦，迄开遮侪钱呢。没有，你要甲我讲，你是 before 啦。我有看到迄个故事，有听到迄个故事，有理解到迄个故事。孙哥有听到、看到，啊碰过咧。我使。你有偏到诶？我较早坐咧游览车，我就足注意啊。你捌坐过游览车？哈，毋是我坐游览车。你驶游览车？伊咧，我驶游览车。伊去互游览车弄着啦。哦，安尼有合理啊。游览车迄个动汤啦。本来真缘投啦，你叫车练到过面啦。喂。无啦，伊较早游览车的物件我都有看过啊。哎呀，细汉时阵。嘿啦，迄个古锥刀吼，就拄我孙仔咧讲，伊咧讲的时阵，我就想到迄个画面。哦，你这个想要起来，想要这个想要倒无想要起来。即种咧讲老人迄个感觉拢有出来嘛。但是若搁加强一点，就是讲甲迄个画面搁较加强一下。你的骹手啊，动作搁加过，会搁较好。哦，今仔日派别表现袂歹。而且讲迄笑话，往来假数啊，搁有咧卖物件互老人啊，骗老人即款物件，拢是真趣味的这个剧本，所以讲我互你过。小亮，迄是故事真趣味哦，生活当中千万唔通安尼做。嘿，对，讲到这，我就要甲问，伊顶届来的时阵，甲阮讲顺哥是伊的偶像，哦，自细汉就足爱看顺哥安尼。啊，结果今仔日来，伊讲哦，胖哥要来，胖哥是我自细汉的偶像，伊拢安尼甲老人骗哦。安尼敢好？安尼喏喏，我是想要解说一下。好，你来解说。我真介意碰过换场的能力，真欣赏顺哥反应的能力。不过我的偶像是诸葛亮，猪大兄。安尼我想到啊，我想到。伊拢徛起来咯。慢啦。我在想讲，阮兜村过那遐尼侪纸甲笔。就是你买，就是你去买。代志乃是安尼啦。你应该袂记你去才对啊。恭喜你过关啊啦！哎呀，请地过关区。哎呦，后一团的选手，伊是两个一组的哦。新的漫才台语天团 ，Made in Taiwan。哦，欢迎。欢迎 Made in Taiwan，今日卡米蒂全民联趣会海选挑战成功。今仔日来现场比赛，Made in Taiwan 的表现，敢会让大家笑到面过去呢？哎，大家我是表妹，大家我是胡迪，我是 Made in Taiwan，大家好。我问你哦，咱做这个剧场做10几年啊啦，若假使讲搁互你一摆的机会，你会想要选择什么款无同款的职业呢？哦，我想要做一个厉害的拍火英雄。哦，你是讲消防员？无啦，消防员是咱减肥咧食好消防的药。知啦，我无咧讲减肥药啊啦。哦，不过消防员足辛苦的呢。哦，你看，也去迄个火场内底救人，你敢有法度？食苦当作食补。好，啊不咱来试看卖。试看卖。我即摆伫8楼。8楼。啊，你要为下骹起来甲我救。起来。嘿，了解。来。救人哦！真枪。救人哦！哎，火车便当来一粒。你即摆是走去对啦。你毋是叫我为下港起来？下骹起来啦。下骹。为下港起来，我已经臭火搭啦。臭火搭一定臭火搭呀！你在笑啥？算啦，你为遐有无？为门口遐弄门入来。弄门。嘿，弄门。弄门。对，let's buy。救人哦！谁知你要玩到我来啊？救人哦！这个门，哪会拍袂开啊？拍袂开。你是要弄偌久啦？弄一摆就好啊，直接你摆啦。哦，歹势，先生你免紧张。你遐尔有礼貌，鞋仔穿起来，我甲你讲，
前妻免紧张啊，你安怎？啊，我即摆感觉做烧的啦。做烧的吗？嘿嘿，唔是发烧啦，火烧厝迄空气足热的。足热的。嘿呐，开只冷气好。就甲迄无关系，你是咧，你就直接甲我冒出去就好啊。直接甲你吼出去啊？冒出去啦。冒出去。嘿呐。了解。前妻这意哦，你不要紧无？你规个人做烧的呢。我做你是咧忙火大去啦，较正经的啦。算啦，你就甲我扶起来就好啊。甲你扶起来。扶起来啦，你是咧吼，对啦。前妻这意哦，来救我啊！豆豆行哦，豆豆行，豆豆行，咱两人。你妹即摆是咧跳石拉舞去啦，较正经的啦，直接丢出去就好啊啦。直接丢出去。嘿啦。了解。前妻这意哦，来豆豆行，咱等下落楼梯哦，啊等下坐电梯哦，落电梯啦，等下迄个过桥哦，收紧啊啦，啊等下看到火紧走哦。你妹即摆是要死啊伊啊！哎，你到底是会晓袂晓啊？我感觉。做一个消防员真正足辛苦的。啊，我是毋是通拄仔就甲你讲啊？啊无，我来卖消防员好。是较歹的。多谢大家。嘿嘿，talk talk show，大家看到希望咯。真严重。就好看啊。笑到歪腰，哎呦嘿，主持人笑到歪腰啦，但是评审唔知啊，咱评审请市长。打入顶啦！恭喜恭喜！哎，恁两个来。这搞啦！这搞安尼呢？恁斗偌久啊？阮做阵做伙差不多10几档啊。慢慢去讲哪个？咱做伙算10几档啊。做伙算嘛是会5个。不是斗阵10几档啦。所以你是伊的女朋友？无，你是伊的女朋友？你是我的男朋友。是啊对啦，你就对啊。我想讲是拜1、拜3、拜5，伊是女朋友。爱交换就对。我是感觉讲这一定要互伊3个箍啊，6个箍啊嘛会使，因为伤缘投啊。我是安尼。拄则恁两个装帅时阵，伊就好帅。哦，好帅，好帅。你讲足演呢？无，这是你甲我讲，你讲踏出门了后吼，来做工课，你就要想讲你是单身，你甲我讲的。我甲你讲，迄是恁爸爸甲你讲的。爸爸讲的哦。当我啥物代志？3块啊过关啦，恭喜！哇，表现了太好看了，来遮坐。啊，即摆3组啊呢，啊7组要选4组呢，剩1组呢。看有掉错无啦？若掉拢甲留落，唔掉刷是安怎？掉刷迄是收大。我甲你掉够咧，掉够你讲我要创啥？迄两个我甲你建议一下，我要你切者，无要严重。你叫你坐真正敢坐呢吼？你坐。车坐。你讲真正坐落呢？要贵啊！无这个人坐袂使。安尼敢若好人袂歹啦。唔是啊，你拄仔咧讲恁做伙做工课嘛？唔是咱做伙，是阮做伙。哦，阮做伙。咱是咱两个对讲，才是咱。对。啊，对我讲是阮。哦。有包括你叫做咱，无包括你叫做阮。敢若咱两个。啊，有包啊，有包啊咧。有包啊，看有包红包无？嘿。好啊，因就是吼，因就是顺过甲碰过少年的时阵的模样啦。我等差不多70档就变好可怜。烟斗加足济啦。啊，你真正搁坐哩啊？好啦，希望大家拢做伙过关啦！欢迎后一位选手李世伟，欢迎。人生如戏，戏如人生。我是一名演员，我叫做卢世伟，大家拢叫我双口卢的。要做一名演员，上界重要的就是爱有人生的作品。安尼行伫迄路去互认出来，才会非常欢喜，甲笑着。你敢知影？我头一遍去互啥物人认出来？你拢唔知吼？阮老母，就是甲我生出来的老母。啊，毋过袂要紧。你敢知影？我的名吼出现伫即个演员的名单，比我伫咧剧中搁较久。有一遍，我接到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。就是警察，向有一个阿伯走过来，伊讲：警察，这是警察，这是啊！头前有人咧相拍啊！我讲有人咧相拍，你叫警察来叫我创啥？啊，你就是警察啦！我讲我的时阵，阿伯就甲我杀到头前。真正有两个少年咧相拍呢，我就过去讲：喂，你两个咧创啥？我错进去，看到我汉草遮尔好，伊讲无啦，警察先生，阮咧培养感情啦。我讲哦，有话好啊讲，唔通哦用拳头部解决代志。我讲完了，阿伯就甲我讲哦，你赞，你甲我讲，
你是倒一个分局的？我要甲你分局长讲哦，好啊，甲你赞扬一下。我讲赞扬，阿伯，我唔是警察，我是演员呐。你看头前，还有点声师、叮当师，还佫有收音的。阿伯，你敢有听什么声？听到啥？迄哼哼大声话呢？上考路的，你豆豆来袂要紧，我全世界就等你一个。哦，听着这句话我飘嘞，要讲伊阿伯甲甲我有诶。伊讲哦，少年的赞，你吼做啥物就爱成啥物，人生如戏，戏如人生。阿伯，我做你头一个粉丝，吼，我目屎啊，怎要顶落来呢？用心出发，对得起家己，对得起观众，你就是一个好的演员。大家好，我是爱舞台、爱表演的囡仔，我是双口路，感谢大家。哎呦，这个台语讲到这认真着哦，真感动呢。感动吼。阿伯人即马伫倒？伫厝的静养。哦，安尼就好，安尼。我甲十一个代志啦。戏演了袂歹，但是脱小唔知讲了安那。来，评审手请。笑开天龙来挑战，煞害碰过变无力，变做笑变落翻天咯。大家好，我白云啦，拄啥人啊？讲话，拍摄，谢谢。请到这个单台区，谢谢。是三个车啊，伊要离开啊，伊就不 care 迄个20万啊。你妈咧讲，工作人员讲，碰过，你若有欠钱嘛，才来比赛。碰过20无够，太乱啦！脱小唔知讲了安那。来，评审手请。啊，敢若一个圆壳啊，两个车啊。碰过是安那？你会互伊车啊？你的表演无啥物问题，你讲的过程拢无，但是重点伫你的剧本。你剧本看咱来听有尔，观众听无？有无？你讲啥物？全世界等你一个啦，你演啥是啥？看电视朋友唔知迄是啥，但是这是咱家己知影讲，迄是咱咧定咧讲的言语。所以你这个主题，我感觉是选了唔对。可能你想要介绍家己的时阵，用的故事较温暖。你迄 ending 啊，吼，咧讲的时阵，敢是咧选举的时阵咧讲，戏如人生，人生如戏，大家选我一票，我是双口女。我觉得我感觉讲，其实听起来敢若是伤过温暖啦，笑亏部分无，但1分钟1分半拢无迄个笑亏。因为我其实私底下我是熟悉李世伟的。真可惜，你私底下真正有较趣味呢。伊这人真趣味，伊个会晓唱歌戏。哎呦！戏班的出身，唱起来听看卖啊！哎呦哦，安尼我先来看我的马一个，哦，小等一下。哦，这是马。带马来呀！新骑白马啊，走三关，该我所以啊，回的永远。岁，放下西凉，无人管我丝丝念念。王宝钏，思念王宝钏呐。感谢。哇！你拄则呐用歌艺来表演，反正分数都分数。对啊，但是伊有讲哦，伊足奇怪的，阮咧讲行出状元，伊就讲。每一项伊拢介意，啊，毋过有一个行业，伊足讨厌的，讲到都足切。什么行业安尼？综艺社。哈？综艺社，我足反感的。安怎讲？为什么？因为有一边。你袂死过啊？不是啊，不是我无死，啊，毋过阮厝内有人死。哦，歹势啦，哎呦，是我爸爸死的时阵，就是为拄着综艺社，我毋知影，我捡骨头呢，伊甲我讲，歹势等呢，迄毋是恁兜的。啊！你捡唔到去啊？我捡别人骨头，叫别人爸爸共搬新厝呢。我大硬伊呢，捡唔到骨头，啊，佮塞车，佮塞喙，啊，佮塞一台讲，看卖啊，这是咪恁兜的？
我真正惊一条。啊，心情拢已经无爽快，就是无爽快个安尼，我真正。啊，你这就是找唔到中医社啦。嘿啦。啊，阮后一位一个吼普罗的，专业的，嘿，真的。好。现场咱大家拢有机会有为大家服务吼。那是阮洗澡的时阵就会当找伊啊。对对对，咱会欢迎这位选手白魂哇！哎呦！啊，大家好，我白云啦，拄谢人啊，拍摄，谢谢，请到这个等待区，谢谢，是塞车啊，伊要离开啊，塞车啊是离开，拍摄，谢谢，我就要讲这位啦。我跟你讲规矩一个，因为我足敢呢，我做梦穷啊，梦平，请问恁师傅是谁啊？我我目镜啦，你叫警察。你有要讲无啦？好来，我给你讲。3分钟哦。哦，3分钟哦。嘿，预备开始。其实哦，那阮这做丧的吼，这白天啊吼，安那去甲大拜拜吼，安那下愿拢唔对啦。那保庇咱生理好，啊，毋足侪人拢无去安尼，对唔？啊，那生理歹，咱嘛艰苦。啊，尤其啊，咱咧买艺啦，一般哦。人咱嘛讲啊，哎，咱今年的业绩吼2亿无，咱明年哦破5亿啊无，你嘛不用讲，好啥？啊，规片拢无人啊，啊，规砖头拢无啊，袂使安尼啦，哦，迄足艰苦的。所以哦，我今日要甲你来分享一下哦，我用要哭出来，啊，家属用要笑出来，是安尼啦。有一摆吼，我拄好要甲这公司的同事摕一份资料啦，爱讲伊拄好伫松家遐啦，我安尼无要紧，顺路我拄好过来就好。我车去到遐的时阵哦。落去，咱礼貌上一定爱共吼点正香，共念香一下。啊，家属掉那时候，我一看，哦，这灵堂安尼足重要的。你来看呀，先年的相片伫头前，倒边正边正的领导干那你知无？搁大尊的咧，吼，面顶个写“天堂接应西方路，玉露随行极乐天”呐。你看偌庄严。上香了了，结果行讲歹势啊，变错日啊。楼梯头迄下骹遐就是啊，我咧行入去，一行去多一楼盘身多一个人行落来，我就行面看，我那甲相片一模一样。我错是，结果伊行了，我甲伊点头，我嘛要甲伊点，但是我头无法度点啊，已经顶去啊，你知无？结果行了行出了，行入变错了，我门关起来，好佳哉，我拄则若无，好我若闪出来的时阵吼，我真正见笑，嘛无顾好换你啦。结果骹手洗好了，我行出来。坐落来，安尼家属就讲后壁要安怎处理嘛？我迄个是谁哈？结果伊咧家属的因囝，你讲穿乌迄咯？伊莫讲穿乌我袂惊，伊讲穿乌我才会惊。敢若别墅，敢若我看到呢，伊无看到。我毋是啦，穿迄普的啦。我若接啦，原来伊若接甲老爸哦，2个是相生啊啦。你有即款代志，你嘛较早讲咧。害我咧惊一个3分7片走2片啦，但是这拢无重要，重要是啥？需要我会跟你斗3工，总有一天等到你。谢谢各位，我是白云啊，谢谢。Cindy 妹妹，对，啊你了解兄，了解兄，来，今麦表演煞吼，紧张的时间要到，要来看评审，要甲你试顶啊无哦？我讲你莫试顶的时候，你要试我就撞过啊。来哦，评审请试顶。好，这款的感情哦，我连试都无想要试啦。谢谢白虎哥，谢谢，连了都无通谢啊！多台，谢谢多台，好伊坐来的，我好伊一个考啊啦，我的观众啦，人观众是不过的啦，观众是不过的啦，好伊一个考好啦，等来啦。讲正经的啦，正经的。因为白云是做这个物件嘛，你摕这个物件，大家拢知影。是，啊，你讲了无够恐怖啦。
要毋过真正和爱讲平和平，我真正爱讲一个缺点，无大家想讲，为什么互伊考啊啦吼？就是讲，哦，你有互伊考啊？粉果真正是足趣味的，要毋过吼，伊开差不多3分钟、2分钟左右，伫咧讲一个故事。啊，这个故事的 ending 佫无够强，大家期待已经遮尔啊悬啊，到遮的时阵，是加安尼。对，我当初是啊唱个足大声，叫阿叔拍你呐。阮老爸起来，你笑啥笑？安尼哦。这较好笑，这较好笑。那就好笑啊！喂，好啊。奇怪哦。粉果平常时就真好笑啊，真比趣赛比了味啊。佫较好笑。我讲互你听。伊就不 care 迄个20万啊！哎，你莫安尼讲，你莫安尼讲哦。工作人员讲，碰过，你若有欠钱，嘛使来比赛。碰过20无够。卖大啦！欢迎后一位选手碰哥。伊要来比3届，虽然无过关哦，但是你来台拢足欢喜。足欢喜啊！谢谢啦，谢谢啦，对对谢谢。啊，这后届大家拢服务会到啦。对，总有一天等到你。啊，谢谢班哥，谢谢。各位来欢迎万里夹先生魔屁。在世事兴万年劫，今日会历史变我梦啊！故林正信，可海茫茫里有爱，坑君何必了定爱？我会走顺回头间，连受风电的一啖仔也点起。不良在本书面前讲经说教，立命来加当马的。小等一下，袂使小拍，不可以打架，甲我统统立正站好。甲咱观众朋友讲一声，紧张啊！叮叮叮叮叮，叮叮叮叮叮，紧张啊！叮叮叮叮叮。叮叮叮叮叮！各位观众朋友、评审老师、主持人，大家好喏！好，阮是来自桃园鼓山太兴路蒋中艺术团，咱也是最佳的男主角苏文毛片。虽然今麦部地戏无人要看，但是阮保留传统，坚持创新，继续对上时代。恁两个啊 ，one more time， 预备起！啊吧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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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啊哈啊哈！所以观众朋友啊，爱继续支持阮传统的布袋戏，恁讲好唔好啊？好！安尼时间差不多啊，恁两个准备继续搁甲搬落去啊！紧张，刺激！究竟双方的争斗谁胜谁败？请继续收看武林生死段。紧张，刺激！竟然无演耍，用这招厉害。来，评审，请起顶。哇！你唔知有看到无？看袂到。如果是我，娘，你不是？到底你这个车啊是拍互这3位倒一个？我听无啥物笑亏的部分，我刚才听到阿帕子，啊，还有铿锵拿，铿锵拿，其他介绍一个家己就无安尼。啊，这卡本就会感觉讲，比起大家讲家己故事，讲一寡笑话，是有淡薄仔差一丝丝啊啦。所以讲我一定要互一个车啊，无安尼，我对白选手无公平。哇！其实我嘛真认同，他到和平迄个角度啦。吼，我是尊重这3线玻璃人啊，但唔知迄个主演是啥物人吼。有一个人面拢看条条，是毋是就是伊？你是安怎？所以今仔到底3位倒一位是参赛者？请大家用看麦咯。啊，迄道你啊！啊，你看就是你啊！露线，排线。无片就是林心呀。无唔对。但是你看哦，伊做无片对哦，伊是内底好笑担当哦。
安尼吼，嘿，内底3位以上好笑啊吧？本来是两个车啊啦，哎呦，是我安那才想要拍车啊嘿啦。啊，为什么考啊？是因为鼓励少年人传承文化。对不如过这个布袋，若要演，我给你建议啊，后壁就是创一个乌幕嘛，对无？哦，你应该把字幕上班的，甲制作单位啊，讲我要甲你。有些听无你咧讲啥？因为布袋专文言了，所以有当时会听无。而且迄 echo 足大声的，对，有时阵听的时阵有较困难。伊个定场诗嘛，对无？一个人物出来，系啊，大家红仔出来拢有伊个出场诗啊，所以大家会听无，无彩啦。但是这个考啊是鼓励恁的精神，感谢碰继续过。传承。啊，但是吼，咱即摆咧比赛吼，啊，因即摆一个车啊，啊，咱头前敢若一组三组，敢若3组呢，这4组呢，恁爱选出一组吼，互因会使参加后一集的比赛。压力嘛是真大呢。好，安尼咱来小可休困一下吼，因即摆评审们去讨论。即摆为4组要减4组啦，3组白云唔是人哦，白云唔是人，白云是人，白云是人。本来就艺人啊嘛。爱输底来我讲一下，有老师听我个个带一只卡棍出来。以前是阿中布袋，趣味。阿东伊是真趣味啊。真趣味啊。啊，伊练水本来就是趣味啊。啊，当然3分钟对来讲较着紧。对啦。啊，开始有歌戏个。哦，香口梨。菜伊若一开始用歌伊就改。啊，有够硬食嘛，伊讲伊吼放袂开。伊个反差若做有出来，就水嘛。台湾小姐的问题是讲甲伤紧，啊想要讲的物件伤济，讲袂完，就讲袂完。要毋过伊是有咧写笑点。紧张，刺激！到底这4组选手最后，咱的评审会选谁呢？有请孙哥。我们来恭喜着白云，谢谢，请出去。谢，好，准备爆炸。真的，谢谢，叮，拜拜，再见，谢谢，辛苦啊，孙行，咱的节目今麦开始好看。今麦才开始，第1位选手，无啦，好，即摆真正无要讲算笑啊，因为经过呢，3位评审呢落去思考，最后要选出一个留来继续来接受挑战的选手。Ladies and gentlemen， 咱们留下这位是。咱们留下这位是 Joyce。恭喜！我使要要喷出来，因为爸妈今日有来啦。安尼啊，我妈妈紧张我徛起来啊！哦，今天妈妈徛起来，阿伯阿姆恭喜哦！恭喜啦！继续努力啦吼！我继续打拼。我是感觉讲吼，别人的表演不是讲因表演的无好，因为比较上，你若做小可调整，就敢若亲像呢，阮师讲的，你好较轻和的，吼，迄个穿较咧轻松的，因为你想过安尼吼，安尼大家想讲，你今日唔是要做什么表演，嘿，想过庄严啦，嘿，其他2队你若免失望，继续坚持，继续拍拼！恭喜咱4组的参赛者，嘛感谢恁来参加，有缘再过来比赛，谢谢。下礼拜再相会，拜拜，泡泡小大意，好看。谢谢。我感觉迄 Joyce 婆婆啊，讲话遮紧，像听有啊。会入选应该是副少年吧？ Maybe 台湾哦。就很台湾呢。
是对无毋对？哦，我嘛是真想要调伊 PK 啊。真的，啊，不过甲因 PK 吼会足紧张的。我惊我会一直甲因看，我就表演袂好。哦喂，好啊，毋过嘛是希望吼，因会当留到最后啦。安尼我就当一直甲因看。毋是安尼吧？